晓不晓得他是谁呀？10000毫安的充电，10000毫安的苹果12，你们见过没有？用它打1小时王者会消耗多少电量呢？咱们直接开测。在经过连续1小时的王者测试后，这台苹果12仅消耗了1%的电量。照这样计算，谁还分得清它跟充电宝啊？虽然已发布近4年之久，但1块电池就能让整体性能有所提升。相比频繁换机，还是这样的方案更加划算一些。